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继续同大家分享方艳芬嘅演艺生平。咁今集咧就主要跟住嗰个年份啦，就同大家分享方艳芬拍摄嗰个电影，同埋电影里面佢饰演嘅角色。1950年，董小婉饰演董小婉。50年，花落红楼饰演晴雯。50年，梁艳冷梁冷艳上集同埋下集饰演梁冷艳。1951年，红绫血嘅上下集饰演苏影雪。51年嘅吴家，方艳芬饰演李玉兰。1952年，摩登新娘饰演方亚香。财来自有方饰演李艳梅。花月又重圆饰演李允秋。新夜雕白芙蓉饰演白芙蓉。恩恩爱爱饰演宋艳芳。月未花娇饰演梁丽华。艳福齐天饰演杨玉仙。如花美眷，方艳芬就饰演方小红。仍然是1952年，再访香城艳，方艳芬饰演香艳珍。52年，花月争辉饰演李允秋。52年，吴家又嫁饰演李玉兰。52年，连环相思，方艳芬就饰演古红玉。52年，点错鸳鸯谱，方艳芬就饰演何瑞芬。1952年，到处惹人怜，方艳芬就饰演王太。1952年。《长恨歌》就分析呢个叶萍同埋紫萍，叶青同埋紫萍。然之后52年，《一弯眉月半寒衾》就饰演杜月明。跟住系《浩劫红颜》饰演秋香。跟住系52年，《孝感动天》饰演李艳芳，都是1952年。佳偶冰容饰演呢个郡主白云亮，仍然是52年。烛影照云归就饰演杜素秋，然之后就红绫红星私生活特辑。咁呢个呢就係剪接一啲旧片造成嘅。然之后1952年就有情饮水饱，咁方艳芬饰演方以敏。咁52年就春满香城，咁就饰演二家姐。跟住就1953年啦，初入情场饰演梁慧珍。都是53年，麦韵饰演江以华。53年，还君一点相思女，咁佢就饰演林雪梅。都是1953年，一年一度燕归来，咁方艳芬就饰演陆双卿。然之后就无端端发达，就饰演黄秀娟。
跟住1953年，蓝忍心饰演江正梅。1953年，佳人有约饰演周丽云。都是1953年，再恋负心人饰演白莲花。1953年，龙凤情长，方艳芬饰演陆燕云。贾正经饰演李艳芳。恨海香云就饰演阮淑娴。跟住1953年，意中人咁就分析吕玲同埋周艳芳。太太有喜，然之后春宵一刻值千金，饰演英梅。风流夜合花饰演文娟。1953年，人间富贵花饰演梁芳。都是1953年，女白金龙饰演白如霜。跟住1953年，清歌妙舞落星平。咁呢套呢就係剪輯一啲舊片造成嘅。1953年，弄假成真，咁就饰演王丽珍。1953年，新唐白虎点秋香。咁另外都是1953年，残花泪饰演蓝美美。1953年，富贵花开并蒂莲，分析两个角色，张杏芳同埋梅芳。然之后就1953年啦，一套相当之出名嘅《火网凡宫14年》，咁佢就饰演余元基。跟住1953年嘅《芬芳艳史》，饰演阮慧芬。然之后就都系1953年。咁就係春风得意凤求凰，咁方艳芬就饰演一个穷家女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方艳芬嘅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唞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方艳芬嘅演艺人生，希望大家继续支持、留意收睇。好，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